今日，电视剧《知否知否》应是绿肥红瘦明艳儿最新花絮剧照，赵丽颖最新装扮获网友好评，银宝温婉含羞惹人心醉。该剧由正午阳光出品，侯鸿亮制片，赵丽颖、冯绍峰主演。银宝这次饰演的角色，生母被害，父亲不疼比母不爱，一个人逆境中成长，最终收获了爱情并为母报仇。花絮照中，银宝眉目如画，玉宇含羞，仙农何仪，励志天成，眼波叫人醉，气韵折人心。白色浅绿两套风格的衣服，期待温婉大气的盛明兰。